洗衣機維修專家，30秒真人客服回應，快速解決你的問題。洗衣機出現故障，不用擔心，維修快，提供全天候專業維修服務。30秒內真人客服即時回應，最快當日上門維修，解決你的洗衣機問題。即刻聯絡我們，快速安排維修。洗衣機常見故障及原因：洗衣機無法啟動，可能是電源故障、門鎖損壞或控制板問題；洗衣機排水不順、排水管堵塞、排水泵損壞或水位感應器故障；洗衣機異常震動、內筒不平衡、機器安裝不穩、避震裝置損壞；洗衣機發出異味、內筒殘留洗劑、霉菌滋生，需要定期清潔；洗衣程序異常停止、感應器故障、電路板問題或按鍵失靈。實用維修技巧： 1. 定期清理洗衣機過濾器，過濾器容易卡住異物，影響排水效果，建議每2到3清理一次。 2. 檢查排水管是否堵塞，若排水不順，請檢查排水管是否有折疊或異物堵塞。 3. 使用洗衣機專用清潔劑，定期清潔內筒，避免異味和細菌滋生，提高洗衣機壽命。 4. 不要超載洗衣機，超過負荷會導致機器損壞，建議每次洗滌時不要塞滿衣物。維修流程示意圖： 1. 初步檢測， 2. 找出故障， 3. 修理與更換零件， 4. 測試與確認。我們的服務地點：九龍歐、旺角、油麻地、九龍塘、紅磡、觀塘、港島歐、灣仔、銅鑼灣、中環、柴灣、西營盤、新界優、荃灣、沙田、屯門、元朗、大埔、象